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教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修炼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咱们用几节课时间呢，介绍了抽象方法、抽象类以及接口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节课呢，咱们看一下面向对象的最后一个特性，什么？多态。前边呢，咱说了面向对象要用好三大特性，才是用面向对象的核心，分别是封装、继承和多态，对吧？那这节课咱们就开始学习多态。这个多态呢，不像封装那么好理解，更不像继承那么容易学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语法上是没什么，多态最重的是一个思想。其实呢，咱们多态的语法，咱们前面已经学完了，只是没感觉而已，对不对？那什么是多态呢？来，咱们记录一下笔记。多态特性。那从这个字面上理解，多态一般咱们都会怎么理解啊？多种形态。多种形态，对不对啊？那什么叫做多种形态呀？不一样的东西。不一样的东西。但是它是它是一类，但是是不一样。比如说，多态就是为程序扩展准备的，程序扩展准备的应该叫做对。那有的说什么是程序扩展？继承不是扩展吗？继承是这一个功能的扩展，而不是一个模块型的扩展。比如说，假如说现在你妹子，你知道的银行有哪些？银行、建行、邮政邮政什么什么工行，对对吧？中国银行，那这些是不是都属于银联的一个组织里边的？银联组织知道吧？对吧？那咱就说，比如说那个取款机，见过吧？见过，对吧？你插卡这边出钱，对对吧？如果取款机那里边写的是银联的取款机，那你插工行的卡能出钱，对不对？你插建行的卡它也能出钱，对吧？你塞报纸那就不一定出钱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假如说它那功能取款机，假如说现在中国比如说有100万台取款机，100万台已经生产好了，是不是这银联都可以用啊？那假如说高老师我在开发银行，对不对？叫做什么？假如说咱俩一起开吧，叫做风魅银行，对吧？那假如说咱们也加入了银联组织，对吧？那咱们是不是也发行银行卡呀？对呀、啊。那咱们也发行银行卡的话，你想想，取款机里取钱。那咱们的卡到取款机取钱的话，如果咱们不用多态的方法去想的话，你会想象会有什么问题？是不是这100万台取款机都得重新改写呀、加上咱们的银行的信息才能取咱们银行的钱呢？对呀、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你想想那样的程序的话，100万都去改，是不是人力物力会花费很大呀？对，对吧？如果咱们开银行的取款机，咱们按规范去做，只要是咱们开那家银行，咱们那卡的信息按照规范去设计，对吧？那取款机如果自动就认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的话就多了一种形态？听懂吗？这样插封闭卡就会出人民币，出钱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就是程序的一种扩展。那咱们在开发程序的时候，有好多程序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情况，对吧？程序主程序已经写完了，后期扩展一些东西，对吧？扩展东西是改原来代码好，还是不改代码？扩展的一个程序往这里边一扔，就出来东西好啊？不改代码。对呀，不改代码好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有的时候咱们在想程序的时候，会有很多种形态，对不对？咱们想不全，想不全怎么办？咱们就是用一两个这种形态，咱们写出规则来，然后别人在写程序的时候，按照你这个规则就能把这个程序写完，然后往里一放，
原来成语不用改的情况下，或者改的量很小很小的情况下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取款机，你要是改的量很大的话，里边改成语是不是人力物力比较多？对。如果上面只贴个标签，多告诉别人支持丰贝银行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改动就比较小啊？嗯。所以呢，在扩展程序的时候，要么不改源代码，要么改极少量的代码，就能做到程序一个功能模块的扩展就可以了，听懂吗？那再比如说，好多一些企业都会有什么分店，比如说拿饭店来说，比如说咱俩都是东北的，那就是东北饺子馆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咱想再开第二家分店、第三家分店、第四家分店，对不对？嗯。是不是有同样的规范去开的话，是不是什么都省了？对。对不对？不然呢，每一个都重建、都重新经营的话，是不是很累啊？嗯。对吧？所以多态就是为了解决这样的目的，也就是为程序扩展做准备的一种形态，听懂吗？嗯。那再比如说多态，咱们技术上需要用到的点是什么呢？第一个就是必须得有什么继承关系的，继承关系的，必须得有继承关系的。然后呢，父类最好是什么？做规范的。那最好是规范的，就是接口或什么抽象类比较合适。对吧？做好规范，然后子类你按照这个规范去扩展，是不是就行了？听懂吗？嗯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接口，对吧？对。咱上节课已经说了接口的作用，对不 对？那咱们再理解一下，来，我给大家画个图，看一下能不能了解多态的作用啊？嗯。妹子，能不能看出来我这画的图是什么？平板电脑。对，妹子眼力真好，还是我这个图画的好啊，对吧？我画的是一个笔记本电脑，对不对？那笔记本电脑呢，就会有什么？有 USB 接口，有一个，有两个，对吧？那 USB 接口就是干嘛用的？U 盘啊，鼠标啊。对，是不是插一些 USB 设备的？对啊。对吧？比如说这块有个 USB 的鼠标。对吧？有 USB 的键盘，对吧？还有 USB 的，比如说风扇，比如说 USB 的风扇，对吧？夏天了，你可以吹吹风，用 USB 的风扇，对吧？画的有点不太像。USB 设备现在你到中关村去买一下，几百种都有吧？对，对不对？好多好多种都是 USB 设备。那现在我妹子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：是电脑先开发的，还是这些 USB 设备先开发的？电脑先是先有的电脑还是先有的 USB 设备？先有电脑。对，妹子说的很正确，肯定是先有电脑，对不对？那既然先有电脑，比如说这里边鼠标可以插到这儿，对不对？对。键盘可以插到这儿，嗯，对吧？微键盘。那如果再有 USB 口，是不是可以加这些东西啊？那现在我问妹子一个问题。电脑先开发的 USB 设备后开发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为什么后开发出来的东西往电脑上一插，电脑就能认这个设备？它是按那个电脑开发的。按什么？啊？它是按那个，它不是有那个电脑出来的那个口？那就是接应该是按照 USB， 咱们就管它叫接口，对不对？咱说接口定义的是不是规范的？嗯。对吧？那这是不是接口的概念咱们就出来了？对吧？怎么个概念？就是什么接口本身是不是有规范的？嗯，而且是不能改的。对，对吧？嗯。比如说，妹子的电脑和我的电脑 USB 接口是一样的，包括你的电脑 USB 接口，咱们几个人的都是相同的，对不对？嗯。那相同的不能改的，那接口上面是不是声明常量啊？定义那接口的宽和高，比如宽 1.2 厘米，高什么是5毫米，对吧？里边深度，比如说是大概讲是10毫米，对吧？这样的一个接口规范。那如果不按照这个规范设计，比如说你设计那个接口长两米宽三米，对吧？你能把你那个口插到我的电脑上吗？是不行啊。所以设计 USB 设备的时候，这个接口一定得按那个尺寸来吧。而这尺寸又不能改的，那接口是固定的，那是不是用常量比较合适啊？如果用变量的话，是不是可以修改值啊？对。
这是咱们第一个常量的问题，对不对？那再有，为什么你这个设备插入我电脑，我电脑就能运行起来？你这个设备，比如说风扇一插入，为什么我要对风扇就可以转？是不是？嗯，对吧？它应该实现。嗯，咱说接口中的规范，除了有常量规范属性之外，是不是有行为啊？对不对？如果你这里边启动的方法名你自己定义，对吧？你定义 A， 定义 B， 定义 C， 对不对？我电脑知道你后加的设备定义的是什么方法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在接口里边规范好了什么？我不管你插入什么设备，我只在这里边调用，比如说 RUN 电脑里边运行的方法，我只调用这个方法，听懂吗？是不是在接口定义的时候，除了定义这接口的宽度、高度和深度之外，对不对？还有几根电源线之外，那么我定义了一个方法，叫做 RUN 方法。但是这里边调用这个方法，让你子类有，那这个方法的实现、运行的实现，知道你那个是什么设备吗？不知道，所以他没法写这个实现，对不对？只能规定你这个设备里边必须得有这个方法，我才能调用到你这个方法，明白这意思吗？所以接口的抽样方法是不是这个作用？是，就是规定子类方法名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要想做鼠标的厂家，你必须遵循这个规范，那你就得实现这个接口，对不对？那长宽高是不是得实现呢？然后你里边得有一个什么方法啊？对 ，RUN 的方法，里边 RUN 方法是不是里边的代码是鼠标怎么运行？里边就写跟鼠标有关的运行起来的功能的方法，对不对？你只但是它规接口里边规定你方法名，你这里边只是用它，对不对？那键盘也是一样的，你里边有 RUN 的方法，风扇里边你也有 RUN 的方法，然后是不是方法交给子类去实现的？鼠标里边写 RUN 的方法是按鼠标的功能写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键盘里边的 RUN 方法是按键盘的去写，风扇的 RUN 是按风扇去写，是不是同样的方法名相同，但是里边功能不同啊？这就让子类实现，也就是接口刚说的作用，对不对？那多态体现在哪儿了？多态，好，那个鼠标键。你看程序扩展，想想，对吧？我现在如果新研发一款，比如说 USB 手表，对吧？那怎么办呢？我是不是得按它那个尺寸定义那个连接线、宽度高度，对不对？然后我 USB 手表里边是不是得写一个 RUN 方法，里边写上跟时间有关的一些算法，对不对？一插上去之后，电脑里边不管什么设备插入过来，只要按这规范来的，插入这设备它检测到就调 RUN， 是不是就能运行这个手表？对，明白这意思吧？所以后期我扩展几百个几千个电脑的程序，我用改代码吗？我说啊，你开发了一个 USB 手表，我电脑里边就得写程序，怎么能运行你手表，对不对？还得了解你手表里边有什么方法我才能调用，是不是这样？对，那就繁琐了。所以呢，有好多功能相似的形态差不多的，对吧？定义成统一的规范，让扩展开发，听懂吧？这样的话写主程序的交给其他就行了。现在咱们市场上的所有的基本上产品都基本上跟多态有关，对吧？比如说他生活中的现实中生活中也是一样的，比如说财务发工资，对不对？他只管发工资，但是你不同的人来了，他同样是发工资方法，就能发不同的工资，是不是多种形态，对吧？因为每个人的工资都是统一的一个方法，过来一个人按照你的工资方法去给你发，对吧？按照你的工作的行为什么制度什么的去规定好的工资，这就是多态。那多态的意义，妹子理不理解吧？就是什么？是不是就是扩展为准备了？多个相似的功能，别一个写一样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你如果自己开发的话，可以是没问题的。但是扩展起就很难了，所以一定要做到什么？形成规范性的东西，后期可以随意的加。而如果写死的程序，每个程序独立调用的话，就不容易扩展了。这就是多态的，咱们在程序中应用的意义。后边的课程中，咱们会经常用到多态，对吧？那下节课呢，我给你写一个多态的例子，好吧？然后咱们更好的了解一下多态，您将咱们这个抽象类也好，或者接口也好，对不对？和多态结合上，其实咱们前面写的程序，写抽象类写接口，其实就是在写多态，嗯，对吧？好，谢谢大家。那这节课咱们就介绍到这里，好，再见。